You know, Logan, this is what life looks like. A home, people who love each other, safe place. You should take a moment and feel it.再回味當初次接觸你，而我害怕鬚根粗糙的你，好哭退開，你卻溫暖地和媽媽密意低聲說，她真百厭，然後6歲亦未敢挨近你，是你莊嚴正氣，像說別要騷擾你。從此講一聲晚安，還需苦苦掙扎過，和你似愛侶分手那樣無助。若光陰如水，我跟你到了某天相對晚餐裏，比不相識更沒趣。睡了，呼吸都靠機器，微溫兩手，到我親切地來捉起，在你身邊說別要別離。重新講一聲晚安，才知今天的你我無法訴說個開心故事回望，奪出的淚水，我知道與你這天相對瞬間裏，置身黑色派對。You don't have to fight anymore. 時光返不到最初，回憶一天天錯過，難以對你再親口說下承諾，但心聲藏於我心裏暗暗見的堡壘，沒返去錯失中的過去，曾經收起的抱擁，曾經懶去記的書信，留到葬禮那一刻已是無用。無比的旁邊，我即使向你談論今天的瑣碎，你都不復半句。若當天孩子懂得將我愛你這一句豁出去，或會拉近差